淋巴癌肿瘤，我今年五十岁，三年前自己摸到下巴有几粒樱桃大肿瘤，脖子也有硬块，都没有去看西医，也没事。去年下巴的肿瘤变得更大了，今年去肿瘤医生综合做了所有检查，得知我现在是第四期淋巴癌，肿瘤已经遍布全身。 他说：“行医二十多年，没见过这么多淋巴瘤的病人。因体力太差，要赶紧给我吃激素恢复体力，再马上标靶治疗加化疗。我最近接触了原始点，我想用非侵入性、自然的方法，请张医师指导。感恩断层扫描结果，白色的部分都是淋巴癌，遍布全身。” 对比四个月前的样子，两腿都肿了。播放四十八颗淋巴癌的案例，结果就出来。他说我有三粒肿瘤，肿瘤是有多大多大。那时候我就不听了，因为什么？我都知道延时点了嘛，我听干什么？ 我就不理他。他说：“你这个肿瘤哈是恶性的，会变癌的。”他说：“我给你六个月,月，如果这个六个月它不消的话呢，你一定要开刀和化验 biopsy，biopsy Bi 之后要开刀我者做为要那个化疗。”因为我那时候我听了，我就不怕，因为我什么都知道那个延时点的原因是哪里来的嘛，所以我就不理他了，我就照样这样做，就揉揉揉揉他，他就揉他，然后喝姜姜呢，曾经你叫我喝六十克，我喝了六十克。 汤我不喝，水果全部都减掉，我只能喝姜水。我煮了六十克，差不多八盎，很浓。我喝了一个月之后，好像很多东西排出来，喉咙充啊，什么那个痒啊，一大堆的出来了。一个月之后，我排血了，它有血出来了，它的血的好像是粉红色的丝一样。第一次就排出来很多，在一个礼拜它就会排出来，它排了两次，第二次呢就很少了。三个月之后，医生就打电话了，他怕嘛。 他说你要去做那个奥特少，我去做奥特少的时候，医生说这不对呀、啊，他怎么会全部都不见了？他说你吃什么药啊？你做什么？我说我们药也没吃，我什么也没做，我只是喝姜汤温敷自己推。他说真的吗？不可能啊，好这么快？我就说这个三个事情而已，我就是做。 然后说：“那这么好啊，那你继续做吧。十八个月后你再来看我，到现在二十个月了，他都没打电话给。他说你喝不了水的话，你要打电话给。他说不可能啊，Amazing，那什么三个月就没了呢？就这样，了。现在我身体呢很好，好的非常好。但是呢。” 我就觉得就是按推啊，热能啊，一定一定要足够。我有五十粒的淋巴，这边呢我自己数了有四十五粒的淋巴，还有啊，我是数不完啊，不数了不数了，太多了。这边是三粒的，二零一七年十月份我离婚夫，我刚刚这三个月才发现我的那个热能不够，他的淋巴还在消，但是消的很少，我就觉得我的热能不够，原来的淋巴是需要很多的热能。 磨都磨不到了，你看都平了，还有三十多粒在里面。你看四十多个淋巴、欸，哎，好大哦，这么大哦，有小也有大也有。现在这边也没有了，你看，你可以磨磨到平了，你看很平了，你看，嗯、都磨不到了，你看。这边我有三粒，但是好像没了，都已经平了。它磨到，但是它平的，嗯、这边你可以磨到。 但是你看，它都平了。你看，这里有一意大，利个疼的。你之前是疼的，你看现在你毛看，它是不是平了？你看都不疼了。上次当我推的时候都不能碰，我都自己这样做的，这样揉的，这样揉的。然后我有那个工具嘛，我也这样做，全身你都要这样做，自己做，做好了就会，我一粒药都没吃过。其实我说真的，谢谢张医师了，真的，严实点。 没有这个，我真的死定了。啊，这个是早期的案例，哈，也是一部分就回答现在这位患者，啊，他自己摸到下巴有几颗硬块，也就是西医说的肿瘤。那让他看了，我相信他应该就大致方向就懂怎么用。他刚刚有提到。 他有喝龙江汤，然后还有按推，还有温敷，这三种一定是必然要做。啊，事实上，从患者的照片也可以看出来，他脚已经有浮肿了。那只要有肿，一般啊，就是热能严重不足才会啦。那处理上啊，如果两腿都肿了，那这个是属于重病了。那重病一定要。 补充乐园就是刚刚患者讲的都适合你啊，那还要刚刚我们第一个案例的分享啊，就是从日常生活中要加强运动哦、啊，然后生活作息、心态上还有观念上一定要正确啊，然后按推部分啊，可能如果附近有公益点或者怎么样去找他们指导，如果没有。 那就暂时先看我网上的一些哦，按推的一些教材，啊，这样也可以帮助你。那重点在心态上要改变，没有一种药，没有一种方法可以治病，真正能治你的病是你自己本身的治愈力啊，修复力。所谓的治愈力、修复力，简单讲就是体力啦。 那这个要靠自己来锻炼，哦，那观念上哈、哦，我建议，因为你刚、啊、进来，我还是建议你多休息，把我之前啊，因为这个课已经从一月份就开播了，那到现在也已经五个月了，啊，快五个月了。那这样长的呃、啊、时间啊，这些影片，我觉得你可以。 只要有时间就多看一下，啊，里面很多的问题也可以获得解答。我暂时就简单回答到这里。